各位学员，咱即马开始来上课吼，大家请起立。今日大家坐。各位同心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即个即节是要创啥物？我本来拢在写台湾历史。但历史你若听过一集吼，你都上网络看免钱。迄我有发表超100万字，啊，即摆嘛，即个民政府有一个专业吼，我迄个每节课拢看会到吼，啊，为荷兰时代讲啊，中华民国吼，啊，即摆即个高级班吼，是要创啥物？高级班的意思就是讲，咱要训练人才，高级的人才要去做局长，要去做什么长？吼、哦，部长。啊，你嘛都爱面两部起来，啊无，唔知两部起来，你嘛爱知讲别人是安怎做？吼、哦，啊，我今日就来讲解，这是一个取猛。啊，今日大家桌顶拢有一个这份吼、哦。47种，诶，王国诶，迄个征兆，哦，国家会亡吼，有伊个原因啦，毋是讲安尼，家己都会灭亡无，也是有足侪原因咧。啊，这个是2000多年前韩非子写，啊，写到今仔日来用来解读，嘛是真有效啦，哦，啊，我即摆刷落去。都照这个我的迄个 PowerPoint 的了，迄个的写法来讲，和大家听，和你的迄个头壳，嗯，也够这款的观念，吼，咱即嘛，心理因素，吼，咱提下人做例，提蒋介石做例。蒋介石要袂掌管以前是伊是安怎爬起来？安怎爬起来？就是1917年，苏俄列宁迄个革命成功，成立苏维埃社会主义共和国联邦，在莫斯科。成立2年了后，伊感觉讲，这共产主义吼，爱该推广到全世界。和全世界拢来享受这个民的快乐，吼、哦，共产的快乐。啊，伊就等于2年了，1919年成立一个叫做第三国际。第三国际是啥物？就是到个第三国有一个机关，这内底有钱，吼、哦，啊，要支持啥人？吼、哦，你若要推行共产主义，我都甲你。钱给你支援，安尼一时之间吼，全世界10多个国家拢变成共产国家。吼啊，当时呢来讲，中国迄个时阵是啥物时阵？吼，中国是1912年成立，1912年成立，吼啊，成立了后，袁世凯吼做头一任的总统。所以第一任元首是袁世凯，好、哦，啊，袁世凯做总统了，哎、欸，野心增加，增加到现在挺多，要做皇帝，所以洪宪称帝，卡不高则刚转翘去，转病死，啊，病死耍落，哇，这台湾吼、哦、有军队人拢有管嘛，所以规个中国分裂成10多个国家。这个情形，这个孙中山讲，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，不听见这句话，请举一手的，好、哦，相当人数了。我在学校读书的时候讲，三民主义就是共产主义，啊，干那无咧跟你解说的，好、哦，我今嘛个背景解说给你听，因为一讲安尼的时候，第三国际就无出钱给帮助啊嘛。
第三国际吼，准备吼，伫广东诶黄埔即个所在，吼，即个咱台湾人真爱用波，山林波、立定波，吼，大波，吼，拢吼埔都是一块地方啊，小块较悬来诶所在啊，伫黄埔即个所在，要成立一个叫做陆军官校。啊，这陆军官校，我所连提供的钱，你一个月开30万，给你30万，哈、哦，我一个给你的武器，哦，先进的欧洲武器，哦，好，谢谢，啊嘛有这个有武器啊，各派教官，所连教官来，哇，有这好的好康哦。即、这个苏联都叫即、这个孙中山讲啊，你找一个人来做一路来做军校的校长。啊，孙中山对军事吼、哦、不无半个咧，吼、哦，咩就想想诶，诶，一个不一个不去日本的迄个士官学校去洗尾，吼、哦，啊，无叫迄个啦，吼、哦，啊，迄个叫做蒋介石啊，啊，叫蒋介石就去。所以蒋介石去苏联几个月了，回来这个中国，就成立黄埔军校。这张图你看得出来，陆军军官学校，啊就，这个不是中国人嘛吼，啊这是孙中山嘛，啊后边这个蒋介石，好、哦，当时。这个蒋介石做校长，黄埔军校校长，啊，教务长等于第二号人物是周恩来，哦，周恩来，啊，即摆成立这个学校，这个学校吼、哦，我有几张图给你看，哦，陆军官校，这个。这个图，陆军官校成立了后，伊就开始训练兵啊，好、哦、啊兵啊训练练呢，用个苏联上先进的武器，用个苏联家里的方法，专誓师北伐。啊，北伐中间，蒋介石有拄到什么战役不？拢无嘛，顺利到要死嘛，那顺利。我在写荷兰历史的时阵哦，荷兰占领台湾哦，伊讲阮两个荷兰兵，吼，还是两个英国兵，都用打败你50个中国兵。哎、欸，这句话唔到臭蛋无，但是无臭蛋，因有先进武器，吼、哦，啊，哪会跟你怕？啊，你若专攻兵，跟人相怕，跟你边关的，我过来拼一捆。但是伊是你的300多、400多。其他军校武兵，你的头壳太大了，你要安怎解怕？免怕啦，吼、哦！所以为黄埔行到这南京，一路中足顺利的，吼、哦，足顺利。即马占着，吼、哦，占着南京、上海了吼、哦，这心理因素哦，蒋介石嗯，我即马干那做一个黄埔军校校长，也不使。我要做较大诶，好、哦，所以伊要创啥呢？头一项就是清党。清党你不听个啦吼，清党就是讲要甲共产党个甲排除出去，好、哦，共产党拢排滴，好、哦，这个叫做尽把恩人当仇人呐、啊。实在是共产党对蒋介石真好啊，但蒋介石都被杀赢。啊，所以产生了内争，哦，这都是心理因素。一个人到啊一个权位了后，吼、哦，伊有伊的迄个想法，哦，啊，咱即摆以后掌权了后，你要注意这点，家己的迄个行为，啊，甲你周遭的人的行为，哦，哦，脱离不了这个范围。啊，
讲啊，食了都爱讲西方世界耐平，中国进步过了百年。我咧看这个过去春秋战国的时阵吼，嘿，迄款的剑法，《孙子兵法》那迄种，到我今嘛买一个电影，吼，《商鞅变法》吼，啊，都种种拢是真先进的物件。啊，两千年前在中国是最先进的，但是到我两千年后的时阵吼，人两个荷兰兵都会使打败你五十个中国兵。啊，这是什么道理？这有道理的。在1517年，16世纪，离这阵差不多500年前。500年前哦，迄个时阵哦，的宗教在欧洲是天主教，哦，就是迄阵拢叫做基督教了，天主教哦。这个教皇是唯一无二。通治各每一个国家，啊！但是迄阵教皇要提钱啦，吼！伊讲要去一个圣彼得大教堂，圣彼得教堂大教堂即卖有伫个在罗马，啊！即个专哦，讲安尼好，我即卖发一份哦，即个债券，吼！恁哦拢有罪。恁的做大税吼，啊，爱来买一张在迄个叫做赎罪券、赎罪券。啊，那买这张吼，恁来用新台币10万块买，给你下面10万块的做。啊，那用10万块买，下面你10万块的做。啊，这个广告唔多，各地在发行咧。啊，发行的时阵，真侪人都去买。啊，这个时候1517年，这个马丁路德，这是一个牧师，伊讲，这骗钱的嘛，迄个中国人，即马台湾人都当地行的，叫做小金纸，同款意思嘛。你小金纸你要骗啥人？咁样你小金纸了，你要送给钱的所在，咁伊咁收会到？啊，金纸咁有效，这个。草纸垫到大旗带金箔啊，安尼啊，准都好。好、哦，所以这个赎罪券，伊认为澳洲这赎罪券无效。好、哦，无效专写教皇95条的罪状。啊，教皇看到吼、哦，掠，这人爱来掠的，这马丁路德都走入去吼、哦，日耳曼贵族吼的保护下。走入去来对藏起来，啊！日耳曼的迄个贵族哦，保护伊，专无去用掠去，无去用掠去的时阵哦，这个教皇无迄个权威受到打击，这个时阵哦，各种理论拢造出来，西方的进步，迄个时阵有开始有这个叫做文艺复兴，文艺复兴了有工业革命哦，一波一波地来。文艺复兴的时候哦，迄个时候已经不再讲地球是圆的，地球乃圆的。啊，你个上帝藏在多位，无位通互你藏咧哦。啊，所以不再无赞成。但是哥伦布发现新大陆，都是利用地球是圆的。啊，我为哥伦布哦是意大利的人，哎、啊，感觉讲。为往西方走，哈，为澳洲横渡大西洋，渡掉哦，当然在北纬十度渡掉，迄、那个所在叫做印度，因为迄边过来，为非洲过好望角，啊，去阿沙特阿拉伯等等啊，南太平洋，哈，啊，渡掉迄个印度啦，哦，所以印度坐船坐90天了。哎，都就一个岛，岛属背起来，好、哦、看到人。啊，迄个人叫什么人？叫做印第安，英语的意思是讲印度人啦。哦，啊，咱翻译叫做印第安啦，敢那无共种的吼。印第安其实是以前误解，迄个人是印度，
印度人啦，北纬十度行，好、哦，阿廖专哦展开这个航海哦，航海界革命，哦，啊，这个、葡萄牙、西班牙、哦，英国、荷兰，全世界的占殖民地，哦，啊，占我台湾来的时候哦，咱台湾哦。迄、那个汉人来个，日本人也来个。汉人来啊，就甲台湾号三十几个名，到个四十个名。你去遐啊，拄着一个多数，吼、哦、啊，都该号一个名，啊，号三四十个名。但是，迄、那个在1517年，这个葡萄牙人发现着台湾。一个台湾叫做 Formosa 这句话500年前开始叫，到今天也叫做 Formosa， 英语无变动。啊，汉文哦，台湾哦，三四十个名，哦，名写到今天也写唔对。台湾的湾那个湾，哦，因为台湾的名是位在台南。附近有一个所在叫做台湾，啊，迄、那个湾吼，好肉丸的丸也是在啦吼，啊，迄个鱼丸的丸吼，嘛是也在啦吼。因为那也在呢，因为闽北族无文字，哎、啊，这个所在叫做台湾，啊，这个、台湾迄个所在吼，出使这个荷兰政府吼，得做这个度量衡的。测量的地方，度量衡，哦、所以台湾军一军16人，甲中国军无同款，吼、哦，啊，台湾笑，吼、哦，甲英笑面的澳洲的笑同款，吼、哦，啊，渐渐大家拢爱用台湾笑，台湾军，为什么呢？台湾笑甲台湾军每一个镜头摕出来吼。大家拢同款，无参就西方诶，迄个中国嘅笑，伊一笑会较喉较长嘅，喉较短，吼，啊，那就爱较长较短，要甲你买诶时阵哦，摕较长诶迄支笑来量，啊，要较短诶时阵，我买你诶时阵，摕较短诶迄支笑来买，吼，所以大家拢不爱用迄、那、啰、個，大家拢爱用台湾笑，吼，啊，所以即个台湾就变出咱即个所在诶名。啊！这西方世界因为有马丁路德的迄个宗教改革，所以人的思想就发达起来，拢会使出问题，真侪问题在讲。哦，他对咱秘书长有在讲，日本人你有什么意见无？七个教授，你看我，我看你，无啥有意见。这项代志，那在美国会产生啥物？嚯、哦，七个人七个意见，吼、哦、啊，大家拢会坚持家己意见较对，吼、哦。但是在东方世界吼、哦，为什么咱要较避暑？这避暑的原因吼、哦，恁也爱知影，吼、哦，就是这个孔孟思想。孔子跟孟子跟派人，伊们是派人，但是孔子讲吼、哦。君君臣臣，父父子子，就是讲父父子子讲，老爸甲囝的关系，你对老爸的尊敬，吼、哦，有如你对君王的效忠，啊，君君臣臣，父父子子，啊，你有唔对无？无唔对啦，啊，但是呀、啊，有一个大错误在来对，我看欧洲的历史，吼、哦。东罗马帝国2000年一个王朝，啊，那在东方世界是300年都爱换一个，哦，300年、200年都爱换一个，晚清268年啦，哦，较无300年，哦，啊，中华民国即摆100几年哦，嘛无久啊，哦，啊，这个啊，西方世界那第二2000年一个王朝，因为君君臣臣，父父子子。来对有一个大缺陷，你有几个老爸，
一个。啊，你有几个军？嘿，嘿，真歹讲哦。哦，有要成林男主，啊，有叫未成林的，啊，嘛伊啊三下，啊，你对三下伊啊来尽忠，到底你对谁尽忠？哦，应该是对因这囡仔的这個老母，还是阿姑，底下的尽忠。所以君君臣臣父父子子，哦，啊，这个把这个汉民族的思想全拖掉，拖掉不要紧，到个隋朝的时阵哦，对，离这阵一千年前，这个科举制度开始盛行。科举制度就是讲，你爱读书，你爱会晓读书哦，你都会使考掉哦，秀才哥。进书了哈，孤零进书了哈，你都会使去创这哦。啊，这个考试的题目是出自孔孟思想的四书五经，所以中国人、汉民族头壳拢为这坑整落去，大家拢赶快呢。差不多港康的来对哦，思想都无进步，啊，无进步的原地踏步，啊，你若要升官发财哦，你若要赚钱哦，你都落去科举制度，啊，科举制度都一定，互你有好，你若会用考到进士，你都荣华富贵啊嘛，哦，这都是中国为什么去输去西方世界，西方世界人直直在进步。啊，东方世界，干啦，孔孟思想，啊，无别行制度，哎，啊，即嘛讲即阵，咱即阵嘛同款，也搁在这个漩涡中，你要考大学，你有高中的这个标准教科书，哦，啊，考的题目拢为迄教科书来去出来。啊，你是不是头壳拢去用缩掉的？头壳拢缩死的，这都是西方东方世界那无法度赢过西方世界的重大理由。好、哦，咱爱知影讲，这科举制度的危害，到我今仔日赶快要得危害。啊，蒙古人安怎看汉民族？伊个这民族分做哦，十等、十等，哦，一官、二吏、三征、四道、五公、六农、七衣、八娼、九乳、十丐。这个哦，他控制的儒学哦，第一社会阶级哦，是第高等的，凭自。祭唱哦，不如哦，九乳十丐，所以哦，中国人哦，这骂人哦，讲臭老九哦，就是讲许恁就是读书人哦，头壳哦，拢顶强强啊，派去啊，臭老九。所以蒙古人哦，人有法度征服一个世界哦。蒙古人有一个真奇怪的婚姻制度。这个哈、哦，我们都读这个历史有讲到迄个次子西征还是长子西征，哦，要去小台哦，拢扣长子，哦，你这个家庭上大迄个大伯囝哦来去作战，啊，大伯囝有娶某啊，嘛有生囝，哦，啊，就去捡。啊你！你这样有本事，你进个澳洲去，啊，种埋你家己爱死的哦！啊，那死去，无紧。这个某交代，和老李的，老李爱负责和老大的某，继续去死。好、哦，啊，抓落去，老李老次子牺牲，我一堆次子去啊！啊，次子牺牲了，嘛是一个死去的。大伯、大兄的伯、二兄的伯，拢总爱交代第三个，让因继续生产。
这是当时的迄个社会制度，所以蒙古人打全世界打几啊百年，也搁底下打，哦，那也遐尼厉害哦，所以伊个社会制度无共款。哎呀，个，咱伫台湾这个社会哦，过去满洲人哦来占领台湾哦，因是安怎占领？是安怎管理的？本来占着台湾了后，转哦，迄、那个康熙皇帝讲一句名言：“台湾乃弹丸之地，得之无所加，去之无所损。”伊讲台湾退太了大。啊，得到我也无给什么，啊那个现实嘛无了什么，好、哦，买地台湾。哎，康熙皇帝那也是买地台湾，台湾这么大的土地，伊买地，什么理由？咱来徛喺满洲人的立场来讲，满洲人在1644年入山海关了后，就打败，这个明朝的。诶，兵打掉明朝的兵的时阵，迄阵我甲查，1644年，一个汉民族的人口，甲满洲人的人口做一个比例，满洲人的人口约600,000，啊，汉民族是600,000到1亿，咱是伊的100倍，啊就。赢人一百倍的人口，为什么打输？干了一趴剩的满洲人，这都爱考虑，这跟孔孟思想拢都有关系。哦，爱去思考啦。这就是讲，这汉民族是一个奴隶民族，用个小块钱，哦，爱一个官位都给你买。哦，像我吴三桂。尚可喜、耿精忠拢是汉人，啊，但是拢退满洲人的怕，啊，对台湾，提到台湾的时候，康熙皇帝外地原因就是个，我已经赚到700倍以上的土地个啦，人口，吼，啊，阮家的迄个白痴哦，拢用去中国做馆长，吼，咱有当时啊，伫连续剧内底用拄到迄个。满洲的官员真低落，吼、哦！啊，安尼经营啊，哦，这个中国哦，就是伫这款的，所以无进步的维持原来的踏步。所以康熙皇帝哦，买地台湾是有道理的，但是啊，你占着台湾这个。西隆吼，西隆伊吼，即阵台湾开拓的土地吼，18,000家，伫西部的平原18,000家，西隆就甲其中的7,500家，第一家己的落地啊，啊，剩那个分1,000家，或迄个将军啊，迄个将军啊，1,000家安尼，啊，7,500家安全外地啊，安奈塞，所以。西隆就对康熙皇帝建议什么？你若要派兵去台湾，要派官去台湾，3年1任，干呢再做3年，啊，不使娶某仔囝。康熙看了讲，安尼，伊要造反哦，都较困难了吼。所以吼、哦，咱台湾流行一句话：3年官，2年满。3年的官吼，2年落地啊，对个满，哦，3年官，2年满是安尼。啊，不准西卷吼，和咱台湾民众吼，再去这个咱秘书长讲，咱拢是平埔族，啊，是不是平埔族？吼、哦，我叫他来做一证明。一个查埔甲一个查某结婚。生出囡仔，这个囡仔的 DNA， 这一接受母系是几趴？
50%，父系嘛50%，但是这个唔对。老母那边70%，老爸那边出的20%才是老爸，所以查某较重要。啊，佮即马问一句话：天顶有天公，啊，地下啥物公？哦，拢大家拢知母谷公，啊，那母谷公遐大，对，母系社会。好、哦，以前哦，母系社会，咱即、這个咱台湾人哦。他们结婚喜庆哦，拢爱叫这个阿姑啦、阿姑公啦吼，坐大位，因为母系社会阿姑上大，哦，甲父系社会无同款。啊，我以前都奇怪这個问题。过来，咱先姑冇这个记号，咱的先姑的记号在咱的卡针头啊，哦。上尾仔哦，左脚右脚拢无紧，都一卡拢滑紧哦。有小可鼻损啊，较无精髓，啊，迄就是叫做越族人呐、啊。越是越南的越，哦，有这款的增加，汉族人无啦，哦，是还有个咱这手的哦，有一损，哦，恁知有损，知个叫知有损的人。小可来编一下看有顺无哦，这都是拢是越族人，咱毋是中国人，好、哦。所以不准习卷了哦，这来对有一个讲娶一个某，看亚沙先天工作，哦，有娶一个某哦，真好就对了哈。哦啊，那这个啊，既然哦，这完成政府遐尼遐尼贪婪哦，遐遐尼多贪官哦，所以主连自然而然哦，产生这样现象，有人会偷夺查某来转来，偷夺查某入来台湾，而且偷夺的查某哦，会计小哦，一个囥个菜市啊吼，这个查某囥个布袋内底。啊，大会使你若要出嫁，要买这个查某哦，你会使手给穿了去摸摸这个查某，啊，请问你要摸倒位？摸尻川吼，这个答案，看会是未哦？还够无？啊？倒位？啊？喙齿啊，对啦，喙齿，摸喙齿的原因哦，你也知啊。喙齿摸落去，那后阵要未发的哦，黑卡少年，还叫做幼齿的。所以咱即番槟榔西施拢找迄幼齿的，诶，原因在遮啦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这些有历史根据啦，吼、哦，迄个继续较悬。但是在中国哦，因为太平天国的起来，太平天国是因为看到圣经的一部分，哦，都把耶稣作为天兄了，哦，爱就是天地，洪秀全哦，把耶稣叫做天兄，爱做天地。啊，转革命，啊，革命真顺利，拍到南京，拍到南京了后，每一个王转哦野心增加，啊，互相在抬，都忘记了你的真正的主人是满洲人。啊，这个时阵，英国派人来看太平天国，啊，这是英国人下的旨哦，来看太平天国，刚刚太平天国这个基督教。佫无信基督教咧，吼，所以决定无支持太平天国。那迄阵决定支持太平天国的时阵哦，这太平天国都早早都背起来，吼。咱知影，咱台湾的400年来，咱有拄着滚那边的迄个革命，
哦，提武力来甲甲统治者革命。头一个在荷兰时代，咱有计划一，但是计划一这个战争失败，9000人向他屠杀。哦，啊，到啊晚清的时阵，3年一小患，5年一大乱，中间咱的民族英雄，哦，水鬼起兵，哦，无几工啊，就占领全台湾。但是无偌久，就可以和晚清兵拍倒。过来林松文，哦，林松文的中华、台中，哦，一带啦，吼，甲南投一带的革命，革命诶成功，哦，晚清政府阁派李慈派兵，李慈派兵嘛输，这晚清嘛输，第三次派兵。甲全中国上勇敢的人、上有力的人集合起来，来打台湾。哦，啊，这个部队哦，有一个四川屯番3000人。四川哦是甲西藏接壤，所以这个四川屯番是迄西藏人，因生活在4000公尺以上的高山。哦，啊，这个部队来台湾的时阵哦，因为政府哦无特别对因哦，完全政府特别对因有交代，所以哦，给因炸60只是，乾隆皇帝哦，给因炸60只的牛，沿路给因炸炸到台湾。啊，但是这个军队哦，第一个咱台湾人受台的时阵哦，这个林松文走去山顶。哦，啊，这四川屯番，那得3000公尺嘛，一下白去，哦，啊，所以去用掠去，哦，这个，这卖个失败，哦，啊，地条村嘛失败，啊，日本时代咱有北部林萧，北部迄个甘大西，中部瓜地号，南部林萧鸟，啊，大家拢提武力来去战。嘛是证书，这都是讲什么呢？这就讲，即马大家吼，都讲哎，台独、台独、台独，哦，咱爱独立，要自独立建国，哦，啊，你都已经遮侪遍失败，但是我即马讲一个成功的案例哦，你听，美国在1776年革命啊成功咧，啊，美国那成功。啊！台湾那遐侪变革命，那无成功。美国得到法国的帮忙，迄阵英国人、英国兵吼，嘛是世界排头顶的，吼、哦、啊！法国嘛是排头顶的，吼、哦。法国兵可能比英国兵较勇，啊，全禁止英国兵继续支援的。美洲的这个英国人，所以美国到我都独立，哦，啊，过10年了后，1786年林宗文起义哦，都拢袂晓用外国的势力，啊，今仔日咱在吃民政府吃，民政府就是要靠美国人的力量，要靠日本人的力量，两个拢该拖拖起来，安尼咱成功的几率就较大。啊，过去主张台独的人，毋是讲歹人，嘛是真好的人，嘛真爱台湾的人。但是伊都行唔到房间咧，迄、那个房间都无出路咧。啊，他们也伫里洗300年嘛，他们也洗。哦，啊，咱爱靠外国的力量。哦，所以咱讲几波，就是讲爱记掉的。咱若要革命要成功，一定爱靠外国的力量。啊！这太平天国失去外国的帮忙，这个就是洪秀全哈、哦。啊，一个这心理因素，因占着南京了哦，每一个王哦，拢无想要建国啊，安尼就好啊。哦，啊，个留一个大敌人敌，大敌人怎该拍起来？哦，大概是按你讲，内部不和啦。
啊，咱即摆阁讲倒转来，春秋时代有出现法家，好，啊，伊个政治思想是叫做霸道，哦，伊讲强调用法治制度来约束臣下，远胜过一时的人治，啊。强调用法治制度来约束臣下，远胜过一时的人治。所以说咱要管理的单位爱有法，设立这个法，爱遵守法，吼，袂使参像马英九嘴讲一套，做无同款，安尼迄个都，迄伊会都灭亡了吼。法家认为啊。国家社会甲组织的制度应该不断的改变，不断的发展变化，随着时代政治制度，吼，甲组织结构啊，对来变化调整，这个过程叫做变法，哦，干那安尼才能达到富国强兵之道，注意。过度遵守旧的规矩吼，无该看这个因时制的变化的重要性，这干啊，让这个组织逐渐走向苍老为亡。好，这就是讲，你本来有好制度，你嘛是爱讲爱去考虑现实的制度是甚么款。哦，啊，在秦孝公的时间哦，商鞅，哦。有策略哈，耕战策略哈，秦国跟秦朝来使用，因为商鞅变法了后，和这个弱秦，西方的弱秦变成强秦，这是最近画出来图，商鞅的外观的哈。商鞅是。390BC 到338BC 啊，哈，一系公孙啊，名鞅，哈，啊，因为秦孝公改封于商邑，所以叫做商鞅哈。一是魏国的丞相公叔痤的家臣，啊，公叔痤破病，这边是啊，叫商鞅来。你爱退魏国来出力，啊！迄个魏王啊来，魏王来哦，伊开讲哦，商鞅这个人哦是人才，你爱该用。啊！魏王听袂进去，伊讲无要紧，你若听袂进去哦，商鞅这个人哦，你该杀死，你袂使让别国的人用。好，啊！他们就这魏王都来探病，都等伊啊，等伊了。这个公叔痤叫商鞅来，伊讲哦，我甲你哦推荐哦，咱的一个国王魏王，好啊，魏王不采用你，但是我讲哦，那无采用你，都甲你抬死哦。我甲这个魏王安尼讲，啊，魏王哦讲好啦，爱甲这项代志转甲商鞅讲，我虽然有甲你推荐。但是嘛是有个国王公给你抬死，哦，啊这魏王公哦怎样，啊也无行动，哎啊我这公叔说我你咱不爱开走路，伊讲魏王无听你的话就去西亚来对，敢会听你的话给他抬死？不会吧？早又有出来嘛？不可能嘛？算继续咱们魏国哦，阿别就。当然，商鞅去哦，秦孝公又去。商鞅去秦国，是因为秦国秦孝公哦，在征求人才，啊，伊第一遍拄到秦孝公的时候，该秦孝公地道的五帝之道，哦，要安怎做皇帝，啊，讲啊。这个国王啊，他怕
算14岁了，安尼困去啊吼。第二遍，王个王道，这秦孝公也听袂进去。第三遍讲霸道，爱做较霸。哦，秦孝公专改吼，第四遍见面的时候，讲过来日过来暗，讲袂煞。啊，秦孝公就大量使用商鞅啊，所以商鞅到无法度，他们秦国哦变法成功。但是啊，但是变法虽然成功，但秦孝公死去，秦孝公死去了后，商鞅哦和以前的这个秦国的大臣哦，和抓去。即嘛，你无靠山嘛？我有军队甲你掠掠起，啊掠起哦，用个策略，甲刑法处理策略。策略，什么叫策略呢？一个人哦，两只手、两只脚，唔着四个，啊个头壳五个，啊叫五只牛、五只马，哦，五只牛也好，五只马也好，啊为五个方向行出去，甲你绑起哦。手两手绑个，两脚绑个，啊头壳绑个，啊一次行，啊这人的必然啦，啊五马分尸啊，啊就死些多按死去，但是这个都是商鞅变法哦，变法家己嘛受到灾害，伊那受到这灾害，伊哦要经过一个要逃亡要出国吼，经过一个所在要去旅社住。你下个头家叫你讲，哎呀哎呀，你 ID 卡都唔在提出来。哎，伊讲我无 ID 卡，无 ID 卡，你若犯啥罪，我嘛爱受迄同款的罪嘛。所以，袂使和你住。啊，商鞅就是做法自变哈。袂就讲策略执行。这一张图吼，策略犯人未央，吼，这策略是犯人未央，伊这是用古啦吼。但是策略有两种，一种是活人，一种是已经人死去啊。哦，人死去就讲我对你的尸体搁侮辱一遍。阿爹过去，咱有韩非子，就是咱这47种的迄个亡国的征兆一下，伊是在纪元前475到221BC， 好，法家重视法律，好，反对儒家的礼。好，咱即马已经搞掂，咱休困十分钟久吼，啊，大哥继续来讲，好，请起立。